是我先买，然后我也没办法，帅场是流行教主，世界跟着我走。两个都2点多。继续看在谁那里啊？这本是我们的吗？等一下，我们去有没有鸟？有一段路超臭，有一段就是桥上的时候有一点闻到了，超对，对，一堆牛粪。你去哪里？超臭。散步啊。去跑步。去散步。操场吗？就是外面。外面。你要不要骑车去？不要死钱，车比较好，跟脚踏车一样。你要是生了出一台脚踏车，我就骑。骑车就好了。然后我跟你讲，刚才讲的话都录进。我们5点有一场比赛，那我们可以早点就去散步啊，3点半就结束。过来啊！输了就没了。